这样长期咳嗽，把肺子都咳虚了的，你还真就得记住这样一手小方。今天咱要讲的这个患者到我诊室坐那儿，一句话没讲呢，吭吭吭先咳嗽一阵儿。他的咳嗽我仔细听了，是那种啥呀？咳嗽的没太大劲儿，不是哐哐的。然后咳嗽呢，吸气的时候嗓子呼啦呼啦的，说明啥呀？掺水了，水分比较大，都是痰。再有呢，咳完之后上气儿不接下气儿了，说明他还喘，气儿还有点不够用。等他咳嗽完是这么跟我讲的，他说杨大夫，我这咳嗽呀年头可挺长了，以前呢是每年咳嗽他2、3个月，现在呢是论年咳嗽了。最近这痰呢贼多，越多越咳嗽。咱先看看他症状啥样，痰特别多，就像那胶水似的，人家还不黄，咳出来那能好受一阵。晚上睡觉嗓子眼拉风瞎，一动喘，咳嗽完了也喘，气儿就不够用。有的时候呢头晕头胀，咳嗽这些年了，心脏那脑袋呀咳的都不舒服。你咳嗽过的人都知道，咳嗽大劲儿，尤其那长时间咳嗽的，这肋巴扇都顶的疼，这脑袋都胀得慌，甚至咳嗽都眼冒金星，舌淡暗，尖略红，苔呢是薄黄略干，而且有裂纹的，舌下有淤曲，脉细没啥劲儿。那么就对于这样一种咳嗽，咱一定有这样的一个认识，听他咳嗽的一个状态，那不白听，是不是？那也是你望闻问切的一部分。人家虽然说一进屋没说话，但是症状已经先告诉你了。这属于啥呀？结合舌脉，这是肺脏的气阴两虚啊，久病必虚，说的就是这样的人。然后呢，痰浊壅盛，人家痰浊要不壅盛，人也不来找你治了，这痰化不掉了才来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去给他治疗肺脏虚的问题没毛病，那治本最重点，咱们得作为医生，你得抓住了，你得把痰给收拾收拾。你不收拾痰，人家下回也不来找你了。你这咳嗽多少年了，能一下你给这咳嗽都能止住啊？你先把痰化一化，你得会解决问题。大家来看一下，桑叶、杏仁、金荞麦、石膏、甘草，用甘草片这玩意儿本身它就止咳。人参、麦冬、黑芝麻、枇杷叶，就到这块儿。如果我们再放一个阿胶的话，这是我们古代一个成方，非常有名的方，去化财而来的。唯独我在这里边，人家阿胶我给换成金荞麦了，为啥呢？加强它化痰的力量。就这里边我这么跟你讲，针对肺脏的气阴两虚，人参、麦冬、黑芝麻这都是补的，保证它不虚。针对它有痰的金荞麦、杏仁都具有很强的化痰的作用，而且我生怕它不够用，桔梗、浙贝母、桑白皮加强它化痰的一个组合。所以说这个方重点打在哪儿啊？化痰，化顽痰，化胶黏的顽痰。所以说针对于这种痰有胶水一样的一个状态，我们都需要用这样的一种药物组合，尤其金荞麦量一定要大。那么在此基础上呢，适当的益肺气、养肺阴。这手方不是啥秘方，我告诉大家，是我们的清燥救肺汤。这样长期咳嗽，把肺子都咳虚了的，你还真就得记住这样一手小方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收看。